爸比，你要干嘛？笨蛋，狗不能吃巧克力，爸爸帮你吃。不吃，我就闻闻味儿，你走开。切，真小气。哎呦我的妈！滚开！妈妈有事走不开，你去接下果果了。好嘞，爸比。一二三四五。哎呦我的妈！爸比，我去接苹果，你可不许偷吃我巧克力，你要敢偷吃，后果自负。放心吧，爸爸不乱惹人，赶紧去吧。还后果自负，哼，小样，你能怎么样？打不过吧，没有办法，我就是这么强大。哎呦我的妈！爸比，你没偷吃我巧克力吧？没有。一二三四五，你看一个都没少吧？味道不对。哪里不对呀、啊？你可别瞎说啊！你听我解释。哼！妈，爸比的私房钱在这儿。老婆，你听我说，老婆，你听我解释，老婆。